欢迎来到 iOshop WiFi 智能门池，此影片为门池展示。大门开启，触发门磁。App 图示改变并显示开启时间。大门关闭，触发门磁。App 图示改变并显示关闭时间。窗户开启，触发门磁。App 图示改变并显示开启时间。点入门磁设备显示完整的开关记录。柜子开启，触发门磁。App 图示改变并显示开启时间。柜子关闭，触发门磁。App 图示改变并显示关闭时间。安装门磁与抽屉。抽屉开启，触发门磁。手机显示门磁开启推播讯息，点击推播讯息进入设备列表。点击门磁设备显示完整的开关讯息。抽屉关闭，触发门磁。App 图示改变并显示关闭时间。